昨晚之事，我不会和任何人提起的，你可以放心。昨夜之人叫龚一成，是平南王麾下的谋士。京中朝臣遇刺案，宫中遇如意案，侯爷所中毒箭，那半封密信，以及通州军营的哗变，皆是他所筹谋。此人不除，必成燕家后患，是以我才动的手。燕家流放之事，确实是我向圣上进言，兵权印信也是我上缴的，但真的不是你想的那样。燕家留在京中，面对的是内忧外患，根本无法彻底改变局面，唯有破而后立，才能破解此局。黄州是什么地方？先生知道吗？风沙、烈日，粮食永远不够，还要面临大越人随时侵略的危险。燕翎去了那种地方，他会疯的。我知道，宝剑锋从磨砺出，他若是能挺过这一关，才可以真的成为逐鹿四方的将军。若你说的都是真话，为什么不能提前告诉我？你不是问过我很多次，我跟永义侯府到底是什么关系？有答案了吗？略猜到一些。猜到什么？你每逢下雪时会犯离魂之症，只有经历过生死之危的人才会患上此病。你出生谢氏本是一门清贵的世家子弟，哪里会经历那些？再说了，金陵偏南，从不下雪，这里面处处是蹊跷。所以呢？上次宫中发生玉如意案之时，我听你和那个小太监提起过龚一成，说明你和逆党之间必有牵扯。你身边有剑书刀琴这样的侍卫，还有吕显那样的能人，短短4年便能深得圣上信任，举手便能左右朝政。所以你的身份一定是假的。你笑什么？从入宫开始，我在观察你，你也在观察我。我们早就已经是最了解对方的人。但有个人跟我说过，我现在所拥有的一切都是镜花水月，早晚成空。不过现在看来也未必如此。你明知些微是假，但仍愿意相信我，这便够了。我几时说了我还信你？你发起病来连自己都能伤，让我如何信你？那下次下雪天，莫要近我的身。灵儿，我不想做下后悔之事。你放心吧，除了燕翎的事，我必离你远远的。父亲，你今日怎么有空过来呀？女儿有一桩事想要托父亲。哦，这上面的都是燕翎往日送给女儿的东西，今年累月下来数额不小。如今燕家遭难，女儿想着若是能拿出去变卖，换作银钱，也好给燕翎带上去黄州用。这东西是真不少，只是如果咱们对当的太着急的话，这一定是会有折损的，只怕会糟践了侯府旧日的好东西。人都没了，要东西又有何用？眼下朝中愿意帮燕家的人不少，兴许还能有用。若是再过几日人走茶凉，再多的金银，只怕也是无力回天了。要不这样，明日我先让管家挑一些没有燕家印记的拿出去变卖，然后其他一些贵重的就放到咱们的府库当中，先从咱们家的账上取出些现银来，这样也好快些行事。这可不是一笔小数目啊。他家与咱们是故交，虽然有些事情上爹是有所顾虑，可是这能帮的，爹是一定要帮的。更何况，这是我宝贝女儿想做的事情，我这个当爹的一定要支持的。
先生身子还未大好，就不能多休息几日吗？还有许多正事没做完，等不得。先生，白果寺那边已经按照您的吩咐布置好了。是时候进宫了。好端端的，怎么会死在白果寺后山？尸身看起来像是死了好几日了。寺中僧人清理杂草时发现的，立马就报了官。但是周围没有发现什么可疑之人，身份可都核对过了，确定是逆党吗？之前我们抓的逆党招出了不少东西，包括他们同党的长相。哎，方才那些尸体，我们都跟画像上对过了，确实是逆党。而且身上带着平南王徽记玉佩的那个，就是龚一成。我们刑部立了大功。尸身周围散落大量银票，表面上看起来像是分赃不均互殴而死，但我总觉得这件事有蹊跷。哎，对，你来看看这个，这就是在那个龚一成身上藏着的，上面记录的都是逆党在京城附近的据点。这几处的确与我们查到的相同，但刑部正在追查逆党，马上就有尸身送上门来，倒像是有人故意让我们发现一样。还管那么多干什么？我们只要按图去查，有什么蹊跷不就都明白了吗？哦，对了，你原不是京城人士，或许不知道，此地就是20年前葬身平南王刀下的300忠魂的碑林。早些年还有人来祭拜，现在你看都已经荒芜了。只有寺中的僧人偶尔过来除除草。我们还是速速回去吧，这里邪门，大白天的都瘆得慌。到底是一群乌合之众，乱臣贼子，竟如此落网，真是天佑我大钱！好，若是能将这地图上的据点尽数拔除，则平南王再无可乘之计。圣上，此次张大人办案时间不长，却取得如此成果，可见其能力。况且逆党之案，还需张大人继续效力，不如以此次之功加以表彰。说得对，朕现在就下旨，升任张卿为五品清吏司主事。多谢圣上。可惜啊，此番得到的只是京城附近据点的消息。若能活捉这龚一成，必能拷问出更多的逆党下落。倘若可活捉此人，自然是好。可如今此人死了，也未必派不上用场。谢大人有何高见？方才顾大人不说，谢某还没深想。但顾大人一说，谢某突然有个主意，只不过有些险险。什么主意？龚一成已死的消息，只有朝廷和官府知道。如果我们假称龚一成，他并没有死，只是被朝廷抓住，正在严刑审问。他们怕机密泄露，定会派人来营救。届时，我们只需派人埋伏，便可一网打尽。或者，我们可以更行险一些。更行险一些又如何？不知顾大人可听闻过杜君山人的名号？谢少师说的可是平南王身边那位头号谋士？不错，之前朝廷抓获过一些逆党，几番审问之下，提到过那杜君山人。都说此人神秘莫测，极少现身，除却平南王和他身边几个心腹，其余逆党皆未见过此人一面。
所以臣想，若我们派一个人在监狱之中假扮督军山人，等逆党前来营救龚一成之际，随他们一同离京，那岂不是可以找到更多据点？谢卿此计甚妙啊！奇诡刁钻，令逆党无处遁形。可这假扮之人深入敌营，极为危险，又要洞察人心，能够掌握局面，绝非易事。若论智计，唯谢少师堪当此任，理当首推。然谢少师声名显赫，朝野内外皆知其名。若要假称，恐多费周折，引人怀疑。老臣心中倒有个人选，此人精研过逆党的卷宗，了解颇多，也许堪用。老尚书指的是何人啊？便是张遮。臣愿领此任。今日忽然提出让你借计假扮那督军山人，事先也没有跟你商量，你心里可介意？谢少师今日会说什么，谁都无法预料，自然也无法事先商量，一切只能随机应变罢了。若能趁此机会查清一切，也是好事。学生万没有什么介意的，学生只是在想，他为何会提出此计。本来按照你的计划，借刑部之手揽下龚一成之死，然后再顺势跟着王爷那边派来营救的人一路跟到通州的据点，这样我们既可以除掉王爷的人，又可以顺势在朝廷那边领受一份功绩，哎，再拿着燕后爷这边的书信去收服通州军营的人手。现如今可好，这张遮在中间横插这么一杠子，怕是要坏事儿。这位谢少师啊，看着与世无争，心思却重得很，城府委实有些深。我也看不清楚他到底在想些什么，只是这一回要偏劳你了。学生分内之事，何来偏劳一说？老师言重了。得你张遮，乃刑部和朝廷之幸啊。要不然，我们趁乱把他给……不可。为什么？你若再放任此人行事，必然是个威胁，后患无穷的。此计是我出，日后沈郎必会让我掌控全局。且这张遮是朝廷命官，若是一无所获还殒命其中，那我恐怕只会担责且招来非议。暂且缓一缓吧，看看他潜入其中到底能发现什么。不对呀，你放任个变数不去处理，这不是你谢居安风格啊！不是你倒是继续说呀，你别说一半藏一半啊！你现在需要我做什么，你倒是给我个交代啊！你可看清楚了，当真是黄钱？千真万确，他们现在就落脚在城南那家青楼，我暗中跟着黄钱进去探查了一番，听说他们一行人包下了好几间房，来的人绝不在少数。这个黄钱是王爷安排在那位身边的护卫，平素是绝对不会离开金陵的。这个时候来到了京城，除非他也来了。我倒是正愁怎么把龚一成被困牢中的消息放出去，他倒是送上门来了。公子倒是好睡，这都快入夜了。剑叔，备车，出门一趟。是。还不是昨晚你太厉害了，小没良心。那要不我们先去吃点东西？怎么吃呢？讨厌。
哎，老黄，你不会敲门的吗？哎，等我。丁飞公子，王爷让咱们上京师执行任务，你成日在这胡闹，成什么样子？怎么就胡闹了？这是正经事儿。再说了，外面的事儿你们不会做啊？什么事都让老子亲自去做，带你们来干嘛？当饭桶啊？王爷有令。哎，打住啊！别天天左一个王爷右一个王爷的，这套对我不管用啊！行，赶紧走吧，赶紧走吧。不走啊？行。哼，我走。别动我啊！我告诉你别动我，别动！哎呦，先生，咱们好歹都是老相识了，何苦每次见面都这么动刀动枪的，是吧？多伤感情。过来。哎，不过你这样的朝廷大员来这乌烟瘴气之地，会不会不太合适啊？为什么来京城？这不是我想来的，是王爷看你久久没有进展，怕你叛变了，他非让我来京城探探你的虚实，说你要是真的叛变了，就让我当众拆穿你的身份。我当年就跟你说过，薛定飞只会有一个。倘若我的身份被拆穿，你觉得你能活多久？那太对了。我是你的替身，自然是向着您的呀。王爷如今年纪大了，这脑子不好，身子不济了。我这下半辈子的荣华富贵，还指望着您呢。少在这里跟我虚与委蛇。哎，王爷若想揭穿我，写封信给朝廷便是，还需要派你千里迢迢来找我。我自然是不中用嘛。不过，王爷眼下最操心的还是通州的要塞之地。哦，对了，王爷还给了我半封信。说是能要了燕梦的命。信呢？啊，丢了。简书。哎，别！哎，江姑娘。闲言少叙，你这么晚来找我，可是燕陵那边出了什么事？是啊。今夜我下职的时候，我发现有个人在幸文门口鬼鬼祟祟的，我便出手将他拿了。这一问才知道，他是平南王一党宫一城的部下。宫一城？他不是